用心享受简单生活。欢迎收听好想简单，我是 Henry， 我是小绿。你家的冰箱上是否也贴了几张采购清单，或是手写食谱？可能是当年年夜饭的美味佳肴，或是自己心血来潮的创意料理。疫情当下，常有人烦恼着下一餐不知道要煮什么。不如让我们坐下来聊聊疫情下在家的生活，并且分享冰箱上的手写食谱，帮台湾加油吧！今天呢就要来跟大家聊一聊最近疫情在家都做什么。可是我真的非常不敢相信小绿现在竟然坐在我的面前，因为我觉得我跟他大概100多年没见了。小绿你知道为什么吗？有个浮夸，而且我也不想知道为什么。一日不见如隔三秋啊，就知道你有一些烂梗要讲，所以我就说我不想知道啊。什么烂梗啊？我们已经快1个多月没见面，对我来说非常的煎熬欸。我也没想到，就是哇，就是刚好我们上次见的时候是去听一个就是学妹的音乐会啦，她的毕业音乐会，刚好她也很幸运的在3级警戒之前就办完了这样。然后我们去听完之后呢，大概1个礼拜多吧，仿佛是封城，就是3级嘛。我那个时候超紧张的，因为那时候疫情刚爆发的时候，然后呢，我们还去南雅夜市，然后在那边边走边吃啊，大吃一波。我觉得我们这样听起来很像防疫破口，不是很欠揍。那个时候没有那个还没有规定说就大家都要戴口罩，而且那个时候也没有任何的本土案例，是没错。那个时候大家都已经是我觉得算是一个大家都觉得很开放的一段时间了。就是那个时候。可能大家已经没那么紧张了，可是路上我看夜市，就是大家除了吃东西的时候，基本上还都是戴着口罩的。对啊，我们也是啊，我们就是吃东西的时候会把口罩拿下来而已。对，然后去听音乐会的时候，跟在入场前呢，我们也都实名制啊，或是用酒精消毒等等，都还是会继续。对，只是后来还是这样就爆发了。怎么觉得这一段听起来很像在辩解？辩解，也不是，就是应该是说我们还是有保持着我们该做的，就是该做的一些防疫措施还是有做到这样。对，然后我们就回想起当时就觉得有点惊恐，我们竟然走在大街上吃东西这样。然后我真的是有一阵子就是那几天啊，刚知道3级的时候吧，然后我就在想说天哪，我在大概就是可能10几天前的时候还在那边做这些事情，我就觉得很紧张，很怕自己变破口，你知道吗？对啊，而且那个时候就是刚开始有在那边公布说确诊名单的足迹。对，因为这个疫情就是虽然那时候还没爆发，你也不知道说他们是什么时候就已经有染病了。只是因为刚好过了1个礼拜之后才确诊，所以那个时候就超怕了。但是还好后来我们都没有什么症状的产生，然后也没有发烧，然后也没有怎么样，反正我们就是很健康。对，就是很健康，所以我们现在还可以在这边录音，而且我们真的是忍了很久就好险。我们之前算是有超前部署我们就是留了很多的存档，我们好几天，应该说我们已经好几个礼拜没有录音了，但是我们每个礼拜还是可以播出。真的，我们这1个多月都没有见面，但是我们还是固定都播出。对，就是我们没有落掉1集啦。对，然后刚好说我们也到了一个段落，就是上周是我们的那个暂停的公告嘛，我们这一季结束这样。对，所以我们其实就是算是很幸运的，我们恰巧安排在一个很好的时间点，然后把前面的东西都已经录完了，才不会让我们说之后因为疫情分隔两地，那没有办法好好录音。对，那为什么我们今天会来录音呢？就是因为串联这个杂学茶餐厅他们所办的一个活动，就是要来跟大家呢讨论一下冰箱上的手写食谱，跟我们最近都在做什么事情。好，那小绿要不要来分享一下最近当薪水小偷的心路历程？你不要北恭维什么薪水小偷？主管会听的。我 I don't know， 说不定很支持我，我也不知道。反正我必须就是很老实，我不是很老实，怎么讲？很老实的说，我就是薪水小偷。没有好吗？我就说我们现在的状况呢，也算是有超前部署。就那个时候还没3级的时候啦，我们其实就采分流的制度。
对，我们公司呢是分成 A、B 组，应该是说我们这个 team 嘛，就我们这个专案的人呢，我们是分成 A、B 组的。那 A、B 组互相不见面，对，就是分别，比如说我这周在家，那我下一周就会去客户那边，这样子的做法。所以我觉得这样子的做法是很好的，就是它很好的分流，然后跟分散风险这样。对，然后我在家的时候呢，我觉得啦，我们公司的像各种云端的一些界面啊，然后或者是一些视讯的软体啊等等的，都早就已经备齐了。对，所以在家里工作呢，我觉得跟在现场工作基本上没什么差别。除了就是那个为什么一定要到现场，是因为我们因为是做软体公司的啦，对，所以必须要有一些客户那边的网路或者使用他那边的电脑才可以做的一些测试。除了这些不能做之外，其他都很正常而且很顺畅。所以我觉得这算是有超前部署到，也没有说太大的影响到我们的工作这样。果然科技公司的这个超前部署就是不一样，事先都帮你预备好了，而且都有在用那个云端作业。可是我觉得很不习惯一点是，就是我第一次这么长时间的在家工作，然后我就觉得说那个时间感很奇怪。对，我自己有在我的就是个人的 Instagram 上有分享，就说这个感觉很怪，就是你一整天就是起床，然后好，我是属于没那么有仪式感的人，就是我不会起床说我还要把自己打扮的跟要出门一样，然后准备上班。我就是睡衣穿什么，然后就起来就是吃完早餐就工作这样，然后晚上就那个洗澡睡觉，可能都是穿着同一套这样，我就觉得没差。对，除非是可能真的要跟人家视讯啊，就比如说视讯会议什么的，我还是会就是好，那还是要我知道你如果人家要那个视讯会议有没有就是上半身穿衬衫下半身穿睡裤差不多因为下半身看不到其实有时候那个电视台主播也是这样好不好，你知道吗？就电视台主播有时候不是就是上半身嘛，有时候啦对，然后他们可能下半身穿拖鞋啊，谁知道这看不到嘛，对啊，没，这是真的有时候会这样对，好啦，这个题外话，反正我就是觉得说那个时间感很诡异，因为早上一醒来，你的同事在电脑里，你的朋友在电脑里，反正主要就是你的同事们都在电脑里嘛，对，所以你只能看着3C 跟他们沟通，然后可能家里你会看到家人啊等等的，反正你就觉得你的空间，你眼前的世界就一直都是这些，没什么改变，然后就会觉得那个时间感很怪。就是说慢不慢，说快不快的，讲起来是不是听起来很抽象？就是我觉得说时间感变得很怪的啦，我只能这样形容。你嘞，对你的影响来说是什么？对我的影响，我觉得对我来说没有什么影响，因为我自己本身是做一个 part time 的兼职，然后是做道路救援中心的客服。那我原本以为呢，就是因为这个疫情非常严重的关系，然后呢大家都会乖乖待在家，然后呢不会去外出啊或什么的，所以我就会少接到很多电话。但是的确真的有个礼拜，我就觉得哇，真的是很 respect 我们台湾的。就是台湾人这样，那个时候，那个时候自主封城的时候，我一整天好像只接到1-2通电话，一天8个小时只接到1-2通道路救援中心的电话，你才是薪水小偷吧？而且那1-2通，等一下，不要忽略哦。而且那1-2通好像也就是那种旧店的服务，也不是真的是拖掉。对，我印象中是这样，所以我就觉得可是就只有那一天，其他时间我跟你讲，车子会坏的还是照样坏，会出车祸的还是照样出车祸，然后呢会就是掉 day 的还是照样掉 day。对啊，所以对你来说影响是真的不大，应该说工作性质来说啦，因为真的要外出的人，以及可能就是会发生的一些意外，还是会发生。对，所以你的工作量并没有说差别太多而且还有一个差别就是，可能很多人都2-3个礼拜待在家，很多老车就是这样，2-3个礼拜没有发动，对不对？他就会给你就掉掐，就没电，他就需要人家接电，然后呢就会打电话来，然后就帮他派车这样子。对，所以我就觉得现在对我的工作的话，其实来说还好，只是因为我没有办法在家上班，就是因为他客服的那一套系统啊，都只有客服中心的电脑有办法做登录，因为里面其实都有一些个资啊，然后或是
查询，因为我们都是做那种跟信用卡配合的那种道路救援服务，所以里面都会有很多个资问题，所以不太可能让你说在家，然后呢用手机啊或是电话直接去跟客户联络，然后派拖吊车过去这样。对啊，而且你家里也没有那种专业的电话吧？对啊，对啊，所以你还是必须得去工作。就在这个疫情时代下，还是有很多人一定要去站在他的岗位上，就像医护人员那些的嘛。不然如果他们不工作的话，我们就整个世界毁灭了。对，所以还是有很多人很辛苦啦。我是很幸运的，我改变了我的工作的模式，我在家里我还是可以继续做。我觉得我是非常幸运的，而且我也很喜欢这样子的模式，因为这样会让我觉得很安心。我不会觉得说，好像突然受到什么影响，比如说我可能哪天不能出门，或是怎么样的，或者说我可能假设啦，我可能不在台湾之类的，那我可能在其他地方还是可以一样做我一样的工作的话，那这样会让我比较安心，也就不受空间限制的工作。对，而且医护人员呢真的特别辛苦。对，那其实像我妈呢，因为她是医护人员，然后她每天都接触很多的就是患者，然后就是在医院就是属于高风险的一个地方。我妈上班的时候都是整套防护衣，那感觉就超闷超热。我有看到照片。然后她下班的时候就必须要就是直接洗澡。然后呢，甚至呢就是她还住防疫旅馆。现在还是吗？对，她就是平日都住防疫旅馆，所以已经住很久了。对对对对，就是避免跟我们家人有接触。大概多久啦？他是1到5住。哦，对，就是有上班的时间就去住防疫旅馆这样。所以我就觉得真的很感谢那个防疫旅馆啦，那个防疫旅馆有提供给医护人员这样子。对，其实我觉得社会上还是有蛮多温暖的地方。但是我觉得这个也是他们更辛苦的一个地方，就是他很累了，然后下班之后他还是没办法看到家人他必须要自己，应该都是一人一室吧，如果说防疫旅馆嘛，那他就是自己一个人待在一个房间当中。对对对对对，会有点孤单吧，就觉得好像见不到什么人，然后就每天早上起来还是只能面对着他的工作这样。对，我就觉得好像顿时的就没有人陪伴，是他们很辛苦的一个地方。所以就真的要非常感谢医护人员们这样。对啊，然后我爸一天到晚在说自己很寂寞。OK， 这个部分。而且这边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是我爸寂寞到什么程度呢？我在那边偷爆我爸的料，我爸都会听，所以他自己都知道。因为我们家就晚餐大家会一起吃嘛，然后我们家之前有跟大家分享过，我们家吃晚餐的时候会看 Netflix。然后我们最近在看那个公视的影集《镜子森林》。然后我们就是固定每天晚上一天看一集这样。对，那一天看一集呢，结果突然有一天我爸就说他已经把30集全部看完了。然后他就说他就是因为睡不着，然后呢就看就不然看到3点多。担心嘛，对啊，可能会有点担心啊。对啊，好啦，真的很辛苦，就大家都有他的辛苦之处。好啦，接下来要进入今天的正题了。刚才聊了一堆最近生活上的事情。是吗？可是我还想再讲一个我觉得深有感的。对，虽然这个说来有点惭愧啦，但我觉得我最近真的有做到比较多一点的家事。就是我之前太常不在家，比如说我可能读书啊，那一阵子也不是住在家里，然后不然就是就算住到家里了，然后还是就是上班出门然后假日也是因为有什么活动巴拉巴拉，就是一直出门不在家。对，所以家里的家事都没我的份，这样我都做不到。然后或者是我真的在小公主OK， 对，我在忏悔吗？就是真的，就算我真的在家好了，我有时候也会觉得很懒，然后不会很主动去做这些事情。但我也是有反思，然后这是就是我疫情之下学习到的事，就想说好，那就是平常这些事情自己没做就代表有人帮你做掉了嘛。对，所以要懂得感恩。然后跟那个要主动做一些事。叔叔阿姨都会听我们的节目嘛，叔叔阿姨听到咯，就是可以多安排诗涵做一点家事。我最近也就是会倒垃圾，然后可能问我妈说有没有那个，因为如果我在家工作的话就可以问她说有没有什么
提前要煮的饭啊，要洗的菜啊，顺便可以就是直接让他准备晚餐，然后让他学习煮饭。我怕大家吃不饱，或者是太晚吃到饭，或者吃到饭也是吃到不太能吃。没有啊，你要学习啊，你要跟你妈学习啊。有啦，好啦，我们今天就是要讲说，到底在就是这个情况下，因为大家现在外食也下降非常多，不能内用嘛，对，然后而且自己在家里煮也会更安心，因为至少你买到的食材都是通过你自己的手居多，对，所以做出来的食物也会比较安全跟干净这样子，对，所以现在大部分人应该都自己在家煮了吧，或是尝试在挑战自己的那个煮菜功力这样。我真的觉得发现很多那种平常不做菜的朋友，他们就开始 po 说我今天就是做了什么这样，对，虽然看起来可能有些像黑暗料理，但是吃起来是好吃的，它就是也可以温饱啦，所以我觉得也很 OK， 大家都突破自己，突破自我要做的一些料理这样，对，所以就今天跟大家分享好想简单的 Henry 跟小绿到底自己都会做什么非常简单的料理，对，我们都是那个啦，就是料理级别 level 比较低的人对，所以我们分享的我们会做，那听到的大家也一定都可以做，而且是真的好吃的，简单又好吃。可是我真的坦白说，我真的很想要就是开始煮菜啊煮饭啊，然后呢可以帮自己打理一整天的便当。我之前还特别买一本书叫做《今天吃便当》。那本书我刚才看到它好像长灰尘。等一下啦，你不要这么快爆。灰尘还有点厚。等一下，其实他那本书很厉害，他教你怎么样就是运用一天的时间，然后花比较久的时间，然后可以把你一整个礼拜的就是便当都准备好，就是备料备好。很厉害啊，那本书很厉害啊，但是 Henry 就是没翻开啊，然后没办法做啊，为什么没办法？很难动手啊。对啊，我都发现最近 Henry 家的晚餐好像都是 Henry 妹做的，怎么回事？没有，怎么让妹妹动手？这个哥哥啊，怎么回事？哎呦，没有嘛，就是这个，对不对？妹妹还要上课，上网课，长女如母，长女如母嘛。那长子不能如父吗？爸爸都不能做菜，是不是？屁事！你们家谁在做？妈妈就是非常的辛苦，做菜非常好吃。对，那我们家也是啊，长女如母。妈妈是医护人员。不是啊，长子如父啊，爸爸就是也要就是做一些就是看报纸啊，对不对？那是真的爸爸该做的事情，你才不是嘞，好不好？少来，好像你有看报纸一样，你顶多就是打游戏吧你。我们这什么就是在这个世代，这个真的是会被挞伐这种言论。好啦，我现在就是真的要认真分享我最近就是有自己做过，以及我平常就真的会做的简单料理，还有我最近做的尝试。什么煮水饺还是蒸粽子？没有好吗？我今天就是要认真分享2道菜。来啊 PK 啊。那第一道菜呢，它真的非常的简单，它其实就是只要你备齐这些食材之后呢，有个平底锅，连油都不用加就可以完成的一个料理。对，它就是我该帮它取什么名吗？其实它也没有什么很 fancy 的名字啊，它就是葱抓饼，鲔鱼cheese蛋葱抓饼。不是，你这样太弱了，你这样子怎么？你这样子鲔鱼cheese蛋葱抓饼。不，我要来个什么法式的名字吗？不是，你要鲔鱼佐cheese。不是，那个太假了，那个太假。我跟你讲，要一个。宇宙 super 无敌爆浆起司鲔鱼葱抓饼，你这个才假好吗？太浮夸。这个就是不然我想另外一个名字。我们朴实一点好不好？超级我们简单就好。霸王起司爆浆葱油饼，葱抓饼啦。好啦，我要开始说那个做法了。所以我相信应该一般人都会做吧，就是外面那种像那种超市啊，它都会卖现成的葱抓饼的皮嘛。对，它这个饼皮啊，然后就一包一包，里面可能会有5到10片这样，反正就可以放在冷冻库里面放蛮久的。所以想到说，可能哪一天你想要吃，可以当午餐也好啊，然后或者是说你可能下午点心想吃，就会很快速方便取得这样。没有，这个就是那个以前小时候就是妈妈准备的早餐，很多都是这种。对，早餐也可以这样。对，然后就是你要吃的量，你可以加入我刚才说的那些东西。那些东西我其实不一定一次都加，就是鲔鱼、cheese 跟蛋呢，我通常可能会3折2或者是折1之类的，看我那个时候
饿不饿，然后去加那个量这样。但你也可以一次全加，它就会非常的丰富，然后它真的超简单，没有技术可言啊。这个如果再做坏了哦，那可以多练习。对，它就是好，我要想步骤。它的步骤就是你真的不用放油，因为那个饼皮上通常呢它都会有油。对，所以你煎的时候它就会有一点油油的这样，然后你把那个皮煎到说外表有一点金黄焦脆这样。对，那你那个时候呢再把鲔鱼放上去，鲔鱼就是买那种鲔鱼罐头，非常 easy 这样，然后铺上去之后呢，对，那这个时候你可以把它先拿起来，然后加蛋，对，蛋先把它煮熟了，再把那个你的抓饼这样铺上去。我说错了顺序sorry 说错了顺序，应该是先弄蛋。对，因为蛋你要让它粘在葱抓饼上面之后呢，再铺鲔鱼。对，你 Henry 要什么头？想什么头？OK，keep going，keep going。我就是突然想到，所以及时的改正嘛。对，好，然后最后呢，你可以起锅之后再把 cheese， 不管你是 cheese 片啊，然后或者是你是那种披萨上面的那种 cheese 条什么都 OK， 你再把它铺上去，然后用它原本刚才煎好的热度，它就可以融化了。对，所以你不用说它在锅子上就放 cheese， 因为它那时候会太热，然后可能会流出来什么的，这样不好收拾你的那个平底锅。这样对，所以一下就完成了。早餐还是怎么样，哪一餐一下就解决，大概10分钟内。赞啊，这不就早餐店的起司鲔鱼蛋饼啊？不行吗？哦，可以啊，可以啊，我觉得很棒啊。我就是要减少出门的几率啊。对啊，所以我们现在就是自己在家里可以动手做这种非常 easy 简单的料理，就最好就是在家里自己做，然后就是1个礼拜去采买一次，这样把那个该买的食材，我刚才也都说了，就葱抓饼皮嘛，蛋、鲔鱼罐头、cheese， 对，全部给它买好。你喜欢加什么就加什么啦，就放进去就对了。这个听起来真的是还蛮简单的。对啊，而且它其实就是这个听起来就是可以做的很像披萨的感觉。因为以前小时候我们家吃的都是那种就是葱抓饼，然后再加蛋那种。可是我讲到这种葱抓饼啊，这种就冷冻的这种葱抓饼，我想到一个故事。以前小时候啊，每次去大润发都会有那个试吃员嘛。然后每次在大润发试吃的时候，那个试吃员我不知道为什么他煎的，我吃了就觉得哇塞，好好吃哦！这世界第一定最好吃的葱抓饼，就觉得就会跟我就是妈或是我以前有时候我阿公会去买菜，然后带我们去，就会说我要吃这个葱抓饼，就买回家煎，我就觉得我怎么没有办法吃煎成像他那个样子？这个呢，就是我就说要多练习嘛，大家跨出第一步。所以我觉得小绿比较聪明，他会加 cheese 跟那个鲔鱼。其实我就觉得那些东西你真的很难做的不好吃啦，对，所以大家不要害怕，做就对了，好不好？如果你真的没有踏出第一步，就不会有第二步，也不会有好吃的那个结果，这样对，所以大家可以试试看。好，接下来呢 ，Henry 要来分享一下自己家里冰箱上的菜单。好，其实我们家比较少会有冰箱上的菜单，我们也没有啦，因为我妈他们现在都已经电子化了，什么不会煮的有没有，直接手机打开放在旁边，然后就直接看。但是冰箱上的菜单呢，有一个很特别，就是每次那个逢年过节的时候，因为我妈她写字还蛮漂亮的，所以逢年过节呢，她都会特别，比如说中秋节烤肉，她就会开始在上面写那个我们有什么肉啊，或者什么，比如说美国五谷牛小排，然后什么生蚝，然后什么蛤蜊，烤小白笋，然后她就是那个写字写得很漂亮，然后写的跟那种餐厅的 menu 一样，就像是那种去吃桌菜的，然后它的都会放10道菜左右这样的菜单，什么烤松板猪啊或什么的，那个真的是想起来，然后大海虾，我现在肚子好饿，大海虾是什么之类的，所以那些都会一一实现在你们家的年夜饭上。对对对，那个就是我刚才讲的那些是比较属于中秋节烤肉的部分。中秋节，哇，那我跟你讲，那个年夜饭的话又更不得了了。鱼子酱干贝炙烧，哇，这个年夜饭，真的这个年夜饭真的是想起来都清蒸，然后不知道什么鱼，之类的，就真的各式各样这种很漂亮的那种菜单，
沙西米、尾鱼，然后呢什么什么切什么的，他就把它取得很像就是餐厅的名字，这是我们家的一个特色。这也是仪式感耶，就真的非常有仪式感。好酷哦。然后呢，就是都还在煮菜的时候呢，我们小孩子都很好奇哦，今年年夜饭不知道吃什么去年的那个鱼子酱那个干贝超好吃那个烤牛小排哇，真的是。那你妈真的是要弄很久因为你们家超多人的，光小孩就5个，然后爸爸妈妈这样7个，对，那爷爷奶奶会回来吧？会，那就9个嘞，这整个是要煮10人份的大餐嘞。还有我大伯对，10人份，真的10人份了，对啊，你妈好辛苦。没有，因为那个我阿嬷他们都会帮他的，就是都会一起啦。对啊，就是过年大家都一起。有时候回外公外婆家的时候也会有这种仪式感，因为外公外婆家其实还有我小阿姨啊，跟我小姨丈他们，然后就大家一起吃，然后我就觉得哇，每一次那个只要过年吃饭，真的都是吃的很爽。真的谁过年吃的不爽？过年就会肥一圈出来啊，就像最近疫情一样，大家可能没有染疫，但是会有疫情肥。有听过这个词吗？真的就大家可能就是在家里不能干嘛，然后就只能就是吃啊，对，然后又没动啊，就很容易胖这样。对，那接下来呢？刚才就是正餐都讲完了嘛，早餐什么我们也都分享完了。那我最后要来分享一个算是甜点类的东西，那就是我最近真的因为在家开始有闲了。也不是说有闲，就是因为在家的时间比较多，也省去一些通勤的这些时间，所以我就开始想要自己自制一个健康的一个点心，因为你都没办法去外面买甜点蛋糕什么的，就是都吃不到，这些是真的觉得还是要有一些甜点存在在我们生活当中，生命才比较美好这样。会有那么严重吗？你会觉得没有点心或是没有甜点你就觉得很难过吗？我自己是会啦，还好好，反正我就是比较爱吃这类甜的东西。我比较喜欢喝手摇饮。最近超罪恶，小绿想把我杀了。我做的是健康的那个不是版本，就是我做的是属于健康的点心。对，那我要教给大家的这个，我最近真的有实做过2次的，既健康又漂亮的一个东西，它就是蛋白水果优格杯。蛋白水果优格杯，对，有没有觉得听起来就是就是那种外面其实也会有一些店他们专门卖这些东西，对，但是加那种什么希腊式优格啊，然后再加那个水果啊，对啊，或者燕麦啊、坚果啊等等的这一类这样，对，但是我的做法呢，可能会比较不一样啦。对，我自己是加牛奶优格，对，我买的是那种牛奶优格，跟希腊优格，其实我不知道希腊优格确切是什么，还是它只是一种种类嘛？对，反正就是你可以自己选你要放哪一种优格都 OK。对，然后我自己呢会再选颜色比较鲜艳的水果，像前阵子我们公司就是送了15颗芒果，我家芒果过剩，你知道吗？到现在还没吃完。对，芒果优格吗？对，我就是会在中间铺上2层芒果这样，因为芒果，而且他送的是爱文芒果，那个糖分非常的高。就是单吃会有一点甜的程度这样，对，然后我买的那个牛奶优格它又是无糖的，对，所以他们这样混在一起非常的搭，它就是那个甜会中和掉，不会说到这么腻这样，对，然后我会在那个优格上面再撒一匙蛋白粉，对，因为我最近就是需要增肌，我真的是觉得我的肌肉量太少了，然后那个不知道什么公斤数就是有点下降，太瘦了，对，好，我知道这种话听起来令人有点讨厌。不是超级讨厌，所以我刚才才发一个限时说小绿在炫耀她体脂18%。我也是觉得挺意外的呢，就是怎么会这样呢？真正的夏天都还没有到来，我就已经就是哇，体脂已经降到了我的标准中的标准了，不能再低了这样。对，所以现在必须增加我的那个肌肉量，增加体重的部分。对，所以我就是希望最近都可以一天吃4餐。对，所以这个优格杯呢，我就会加蛋白粉，然后当做是我的其中1餐这样，因为它一杯超饱的，就我自己做的杯大概是可能300cc 左右的那个大小的杯这样，对，然后就会做起来又可以拍完美照，漂亮这样跟朋友分享。对，我还会跟朋友分享食谱，对，如果说有私讯我的那个限时动态的朋友，我都会跟他分享食谱这样，希望大家也可以做这种很简单的甜点，然后又是健康的，在家可以吃的健康，增加免疫力。对，其实我真的没有办法吃优格。为什么？
我觉得很像在吃那个咸豆浆。不太一样吧？对，而且我加水果，不是说味道一样，就是它就是那种白白的东西，然后呢，你个人不喜欢各式各样的东西加在一起，它就很算了，没事，我不要乱讲话。我才刚分享完，然后你就跟大家讲说，这是它可怕的部分，是不是？好啦，每个人都有自己的想法，我是很开放的。因为我不喜欢酸，有一些优格真的好酸啊。我买的那个就不酸了。它真的不酸哦，那个可能甜分比较高。没有，它是无糖的。无糖的、就应该是说我加了水果之后让它吃起来不酸，因为那个芒果的糖分很高啊。然后我之前有加过那个奇异果的，对，那个就有点微失败，因为奇异果有点酸。然后我那个时候又加了我平常在喝的奶昔进去，这样就是蛋白奶昔进去，对，然后它就外表上有点黑暗料理但是是好吃的，而且也是营养的啦。对，所以有了第一次的教训之后呢，我再做第二杯芒果的那杯之后就觉得很 OK， 我上面还会撒一些坚果什么的，这样饱足感很高，然后我觉得好吃而且健康，这样赞，一举数得。今天特辑呢也有简单好礼，算是符合疫情当下的一个潮流吧。我觉得，我不知道你有没有发现，就最近朋友们他们的动态啊，蛮多人就开始在家里自己弄一些小植物或是一些花什么的。对，或是很多人开始养宠物之类的。对，就是因为在家的时间呢，真的是非常的长，这样，然后又必须要说让自己找一点事做，对，然后现在就是阳光天气这么好，对，所以我觉得发现蛮多人都会在家自己弄一些植物或者是花来就是种植，或者是说花好了他可能就是买回来放个1个礼拜也好啊，这样在家里心情很好，然后赏心悦目这样，对，所以我发现好像蛮多人有这样子的需求，对，所以我最近呢就发现了一间真的非常棒的花店，然后来要跟大家分享。那这家花店呢，它叫做花初，对，初呢是初心者的那个初，这样，对。然后如果有去看过他的 Instagram 的朋友们，就会觉得真的超疗愈的，而且他们的风格，我觉得是就是走那种很简约的花束风格这样。然后我会认识他们，也是因为我之前有一个朋友，他就是送给我的一个开店礼啦，这样。然后是一个很小盆，也不是很小盆，就是很精致的一个小小盆的那种，祝我开张大吉的一个永生花束。你知道他一开始要送我的时候，我还以为是那种，好啦，是我的思维真的是太落后了，我就觉得说，送人家那种开幕的，是不是就是很 local 的那种，很大大是要那种，对，我要送你99朵玫瑰花，不是好吗？对，我以为就是那种，就是送人家开店的，好像是会很大盆的那种什么开运竹之类的，我不知道。对，我就会觉得好像是这类型的东西，可是他送来的时候是一盆很小巧，然后很漂亮的永生花，像是哇哦，就是完全是颠覆我的对于就是这种花的想象，这样就是一个唯美风的感觉。对，没错。然后我后来就再去看了这家店，它的那个有其他怎么样的花束啊，它也会帮你就是制作特别客制化的花束。如果你去跟他们的里面的那个小编私讯的话，他都会很耐心的跟你讲说，就是你的需求在哪，你是想要什么颜色的包装啊，或者是你是什么用途啊等等的，你跟他分享，然后他都会说帮你出一些主意这样。他们的那个花是真的花吗？是真的花。对，然后再做成永生花。对，有一些是会做成永生花，有些它可能就是真的新鲜帮你包花束。永生花就是不会凋零的那种。对，但他们的不会凋零就是大约在3年左右的期限。对，他也会很明确的跟你讲，像每个那个贴文下面啊，他可能都会跟你讲说，这个花束它可以有几岁的生命。对，或者是说它的价格啊，它的 size 大小是怎么样的，就我就觉得它是很明确的。对，然后它之前啦，就疫情之前，它还会有一些，比如说空间布置啊，比如说有些人他要开店什么需要花的布置等等的，他们也有在做，然后或者是他们也是有那种花艺课程，就你可以跟他报名这样。其实我觉得这个很棒特别是在疫情期间的时候，我觉得很适合，因为我们长时间都待在房间里面，或是家里面，但是这个时候就很适合把家里打扮的稍微漂亮一点，然后呢就可以让自己觉得赏心悦目。对，我到底是
在家还是在饭店的那种感觉？也算是，这也是一种很有仪式感的事情啊。我觉得也是爱自己的一种表现吧。对，像我也非常喜欢有一个艺人，对，他是乔乔，曾之乔。然后我就有发现说，他也会就是在疫情期间，因为长时间在家嘛，他也会1个礼拜帮自己买一束花，就是一个花瓶的那个花束这样。对，然后他也会做这件事情，就觉得哇，这是真的，大家都会开始让自己的生活，即便在家也可以充满很多的乐趣，然后或者是特别的慢下来。因为我觉得欣赏花是一件很需要你心静下来的事情，对，你才可以就是感受到它的美这样什么的。推荐大家这个花店可以去看看，就算你可能真的没有买好了算了，然后你看看他的那个 Instagram 啊，然后跟他平常分享的动态啊，你会觉得哇，就让人觉得非常的疗愈。对，就是觉得哦，非常的赏心悦目这样。然后你真的有这个需要，像最近毕业季啊，然后我也是跟他们家订购的花，想要送给那个我之前的学弟妹们，他们就因为疫情的关系啦，然后本来要办实体展的那个 B 展就没办法办了，就又遇到这种就是这么突然的紧急状况，本来所有的一切都已经设计好了，然后最后直接停办，完全就不能办。而且他们原本的展场还变成了那个快筛就是中心快筛站，我想说哇，这个也太惨了吧，我的天哪！原本是展场的地方变成快筛站，就是你能想象吗？这个对心理的冲击，我觉得他们也需要一点点这样子的抚慰，这样对。这本集好礼推荐不是业配，他们可能也不知道我有帮他推荐这样，但我就是觉得真的很喜欢他们的服务啊，还有他们的花很漂亮，这样那就跟大家分享。那我们今天的节目就差不多到这边啦，希望呢跟大家分享我们疫情的生活，还有我们今天分享的几道简单料理，可以为你的生活或是最近呢疫情时间多了有一点不一样。那非常感谢杂学茶餐厅他们邀请好想简单参加这个串联活动，对，真的很开心他们来私讯我们，然后可以跟大家一起录这一集分享疫情下的生活啊，然后跟分享我们的家里的算是私房简单料理给大家，希望听的听众朋友们可以有一点点的收获，对，你可以真的实际去做这些简单料理，让自己在家别饿着这样。好，那我们今天节目就到这边啦，那我们下一季再见，好想简单 Season 4， 拜拜，拜拜。